是你救了我，我真不应该救你。为什么？你心里明白。<笑>心里明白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谁。你知道啊？你瞒得过别人，瞒不过我于慧心。于慧心，呵呵呵，你知道我是谁啊？共船的事，就是你干的。共船，对呀，共船的事，那全是我一个人的主意，没想到给百姓带来这么大的苦难。哼，你倒爽快就认了。君子知错必改。哎呀，得了得了得了，你要是君子啊，哼，天下没坏人了。你。快人快语，不管怎么说，你救了我的命，我应该感谢你。拿什么谢啊？拿贡品呐、啊。贡品的事儿，你就别提了，我已经后悔了。你后悔？我才后悔呢！我真后悔救你。你就那么恨我呀？我想恨你。那是我没出息，我实在恨不起来。你说什么？哎呀，你别问了，都死到临头了，你还在这儿婆婆妈妈的，烦不烦呢？死到临头。外面人都在抓你，你可千万得当心。抓我？对呀，你就躲在这儿，千万别出去，别让人看见你。哎，于慧心，你到底知不知道我是谁呀？反正你是龙王爷送来的啊，反正你就是一条龙吧。哎，对了，可惜你只是一条混江龙。什么？混江龙？你要不是混江龙，你还是真龙天子啊？你认为我不像真龙天子吗？哼，我没吃过猪肉，我可也见过猪走路啊。皇帝出巡那多威风，哪像你跟个落水狗似的啊。我告诉你，真龙混龙，谁也逃不过于慧心雪亮的大眼睛。大眼睛。于慧心，混江龙可是杀人不眨眼，你不怕？哎呀，我怕什么呀？你混江龙劫富济贫为民除害，是个大英雄啊。哦，可是劫了贡品，大逆不道啊。哎，皇上有的是钱，给穷人劫点没事儿的。这话我倒是第一次听到。你真的得当心喽，街上抓你的风声可紧了。你按住混江龙也是犯法的，你就不怕？怕什么呀？你为穷人都受伤了，我不管你行吗？女中豪杰真不简单。行了，你饿了吧？我给你弄了点吃的，你看看合不合胃口。哎，想吃什么我再给你做。看我干嘛？看菜啊。我走了。傻呀。天下竟然有这样的女人。